大家好，这里是恩小言说电影。如果安哥告诉你，自己的父母得让别人养，父母的财产得让别人管，当儿女的不但不能插手，甚至想看一眼都不行，你是不是会觉得非常离谱？别急，今天就带大家看一看这样离谱的事能拍成怎样的电影。英国犯罪片《我很在乎》，胡思南走进一家疗养院，想见自己的父母，却被保安强行阻拦，一气之下将这家疗养院告上法庭。疗养院的主人玛莎对此给出解释，有医院的诊断书证明胡自南母亲老年痴呆，医院判决拥有专业疗养院的他获得老人的监护权，所以老人才会住进疗养院，拍卖资产也是为了支付老人的疗养费用。在玛莎的精彩辩解与表演下，法官下达了对胡自南的限制令，这个可怜的男人以后都无法再见到自己的母亲。而这一切都是玛莎为了敛财所做的恶，他办公室的墙上贴满了老人照片，选中目标后联合老年康复中心医生出具诊断书，证明老人需要政府委派监护人进行照顾。玛莎适时出面接收客户进疗养院，再顺理成章地打理他们的财产并吞并，榨干后抛弃换下一个。被起诉这种事情时有发生，每次都能赢，玛莎都习以为常了。昨天一位老人去世，本来计划以他的资产能维持疗养院5年开销，这一撂挑子赶紧得物色新的人选。康复中心的医生早就有了新目标，是一块鲜美流油还没有背景的肥肉。玛莎以疗养院的股份才换来的信息，身体健康的詹妮弗以前做金融，退休后有可观的资产，住洋房开大奔，没债务没家人，简直是玛莎需要的最好选择。确定目标是他后，医生告诉法官，詹妮弗最近出现老年痴呆症状，独自留在家中会处于高危状态。法官没有多想，立即指派玛莎为他的合法监护人，带着法院的出具的手续，玛莎与助理敲开了詹妮弗的房门。亲爱的女士，这里有法院的命令，让您到的疗养院接受照顾，如果您不愿意，恐怕会有一些麻烦。看着不远处的警车，詹妮弗有些心虚，只能接受玛莎先去疗养院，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那里解决。殊不知从老太太上车那一刻起，后续的事态可就不在她的掌控之内了，手机被没收，自由被禁锢，所谓解决的事情不过是把她骗到这里的手段而已，接下来才是重点。玛莎与助手火速盘查詹妮弗的财产并进行拍卖，房子里值钱的东西非常多，但让玛莎格外注意的是藏在抽屉里的一把钥匙，这可是信托银行保险柜的钥匙，肯定有什么值钱的物件放在那里，有合法监护人的文件。玛莎轻松获得打开保险柜的许可，不出所料果然有不少值钱的东西，最让她惊喜万分的是里面竟然还有一小袋钻石。与此同时，一辆计程车停在豪宅门前，黄毛司机得知詹妮弗搬走后面色紧张，匆忙开车离开。玛莎还不知道她惹上了不该惹的人，这名司机是黑帮大佬的手下，每个月的这一天都会来接詹妮弗与大佬见面，七年来这还是头一次失约。哦对了，詹妮弗是大佬的妈妈，玛莎查到的那些信息都是大佬为了让妈妈安心生活伪造的，这也就是詹妮弗看到警察会心虚的原因。玛莎自然不知道自己将大祸临头，还在激动的和助理炫耀着今天所得，詹妮弗所值钱的物件都上保险，唯独那包价值百万的钻石没有，他觉得可以私吞这些不公开存在的宝贝。另一边，在大佬的授权下，黄毛司机已经调查清楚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大佬做的是毒品和女人的生意见不得光，所以决定派律师去搞定此事。律师非常清楚玛莎所做的勾当，也不和他过多废话，出来混是为了求财，给你30万，以后别再纠缠老太太。玛莎一看这架势，顿时两眼放光，能轻松拿出30万平事肯定不差钱，于是狮子大开口要价500万。律师一听都乐了，这娘们还真是要钱不要命啊，果断收钱起身，告诉他这些日子该吃啥吃啥，该喝啥喝啥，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当晚助理查到了詹妮弗从出生到现在的记录，自认为找不出值得畏惧的人，玛莎也这么想，只当律师是在唬他们，但为了保险起见，他还是亲自到疗养院见了詹妮弗，希望能从他口中套点什么话来。哪知老太太听完此事经过后竟然笑出了声，看她的眼神像极了看待死人，再问什么都不开口了，这可给玛莎气得够呛。嘱咐经理将詹妮弗止痛类药物减少至最低，体育锻炼等级提到最高，晚上兴奋剂，白天镇定剂，让你再故弄玄虚。不得不说这娘们是真损。话说两头，大佬这边派律师交涉无果后，第一时间到信托银行查保险柜，在看到钻石消失后险些吐血，当即决定动用非常手段。很快两辆无牌 GMC 停在了疗养院门口，黄毛带两名手下进入，称想把父亲送到这儿来，经理热情地带他们进行参观。聊了一会儿，黄毛提到父亲有位朋友住在这里，自己想打声招呼。在听闻这位朋友是詹妮弗后，经理神色有些紧张，以詹妮弗身体不适推脱，再三请求无果后，黄毛掏出电击枪电晕经理，
保安迅速出动，前台也打电话通知了马拉。一番对射后，两名手下和保安同归于尽，黄毛赶紧带着詹妮弗脱身，都走到门口了，却被赶回来的马拉偷袭。警车随即赶到，等在车上的大佬也不敢现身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詹妮弗被强行拖回疗养院。回到住处，看着母亲与自己的照片，大佬怒火攻心，决定清盘，先拿伪造病历的医生开刀。要不是他，詹妮弗也不会成为马拉的目标。此时马拉就在新闻上看到了医生的死讯，这才意识到事情有些不受控制了。嗅到危险信号的他决定出国躲避，不过走之前还得做一件事。马拉来到疗养院，故意激怒詹妮弗，让他攻击自己，而这一幕就在摄像头的监控之下。法官拿到录像后，根据马拉的蛊惑，宣布詹妮弗有妄想症和暴力倾向，强行把他关进了精神病院。这样一来，大佬就更没法将其带走了。做完这件事，马拉准备与助手会合，打电话时才想起没拿护照，只能让助手再跑一趟。挂断电话，刚打开后备箱，就感觉自己的屁股像扎了一针。走过来的女杀手正好将其放进去，都省得再开门了。同一时间，回到家中的助理也遭到了袭击，两名男人闯进来，把他好一顿锤。马拉醒来时已经被绑在了大佬面前，没等说话便被套上塑料袋来了个下马威。大佬的意思很明确，把我妈放了，我不杀你，否则不但你死，你妈也得死。没想到马拉看到母亲的录像时情绪没有一丝波动，他从小就和母亲不和，根本不在乎，至于大佬的威胁他也不当回事，甚至还把价码从500万提到了1000万。大佬实在是不想和这娘们废话了，嘱咐手下直接灭口，要确保手法看着自然。手下将其迷晕，再顺着鼻子灌进去一针筒酒精，最后放到自己车上推进湖里，这样警方查到时会当成一场酒驾事故。准备做得挺足，没成想迷药用得太少，马拉在颠簸中竟然醒了过来，便且在车子沉入湖底之前踹开后风挡逃了出来。缓和情绪后，来到便利店换了身衣服，趁着记忆消退前把大佬车牌号写在手上，随后打车回家。一进门便闻到了一股浓烈的煤气味，上楼后就看到重伤的助理倒在地上，急忙将其唤醒逃离住处。刚出来房子就发生了爆炸，大佬手下对他俩的手法确实挺自然，可惜一个没杀了。经过这番劫难后，马拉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逃跑，而是要对大佬进行报复，跑的话永远都是担惊受怕，还不如将其干掉一劳永逸。说干就干，二人来到车牌的注册地址，老大的司机就住在这里，耐心等待一段时间后，司机开车出门跟着他来到大佬公司。见司机到地下停车场等人，马拉应了个容后跟了进去，利用人畜无害的模样接近司机将其电晕。而后毫无防备的大佬刚上车也被注射了麻醉剂，没反应过来的保镖同样被电晕，马拉轻轻松松就拿下三杀，与助理带着昏迷的大佬来到林间公路，再给他注射算好剂量的麻醉剂，然后扒光衣服扔在了路中央。次日一早，晨跑的路人发现大佬并报了警，等他醒来时已经成为了无名氏黑户，还在病床旁看到了最不愿意看到的人马拉。当一位失去自理能力的无名氏被发现时，政府将自动替他们委派一名法定监护人，而大佬的监护人正是马拉。大佬能走到这个位置肯定不是一般人，他迅速找到了最好的解决方案，那就是与马拉合作。没错，你没看错，就是合作。解决矛盾最好的办法就是双赢嘛。他决定摒弃前嫌，与马拉一起做大做强。不愧是大佬，能屈能伸，眼光毒辣。马拉欣然答应，一起赚钱还能得到庇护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很快，一家拥有80个分公司的联合集团拔地而起，有自己的疗养院产业链，自己的医疗团队和制药团队，成千上万的被监护人受到他们照顾，大佬如愿以偿的和母亲团聚，马拉也成为了梦想中的亿万富翁。就在他接受完电台采访出门的时候，一名男人用手枪干掉了他，这个男人就是开始将他告上法庭的胡子男。干掉马拉的理由也很充分，他的母亲到死也没能看到儿子最后一面。39岁的马拉吃尽苦头找到了致富之路，就在刚登上人生巅峰还没来得及享受的时候，一个他从来没有看在眼里的男人带走了他的生命。可以说人生中最痛苦的事莫过于此了吧，当然也可以说这是最爽快的报复。电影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很在乎以社会真实事件为灵感，批判了医疗制度缺口和法院昏庸无能，让我们能够窥探到原本出于善意的体制是如何变得邪恶，而个体又如何在体制被无情碾压。2个小时的电影，高潮迭起，反转不断，可以说是全员恶人，小恶魔演技爆炸，让人坚信惹恼了本恶魔后果很严重，裴姐演技爆炸，让人坚信这女的不得好死。通篇看下来，安哥觉得有段话非常适合概括主旨，善恶终有报，天道好轮回，不信抬头看苍天饶过谁。好了，今天解说到这里吧，想要更多好看电影可以关注安小言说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